你为什么要抢我男朋友？我可是把你当成我最好的闺蜜，只要我们出去玩都会带着你，我就怕冷落了你，没想到你却勾引我男朋友，我太信任你了，我竟然一点防备都没有。说吧，你从什么时候开始算计我的？我承认我们是好闺蜜，我们无话不谈，关系好的穿一条裤子，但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目的是什么。你真够虚伪的，还说什么怕我孤单，你约会的时候带着我不就是想炫耀一下你的男朋友吗？我承认你男朋友确实不错，你满意了吧？如果你心里有想法，你可以不来啊，这不是你勾引我男朋友的理由，我好心好意为你着想，没想到在你眼里却成了炫耀，真是好心当成驴肝肺。实话告诉你吧，你男朋友对我也有想法，他对我很温柔很体贴，我给他发消息他基本都秒回，而且我们还单独约着出去吃饭，我确实已经爱上了他。你们并没有结婚，我要和你公平竞争，我的条件不比你差，我相信他会选择我的。那你真是大错特错，他对你好都是因为你是我的闺蜜，是看在我的面子上他才回复你的信息，出来见你你却误会成是你们的约会，他亲口跟你说过喜欢你吗？这都是你的一厢情愿罢了，难道不是吗？我一个人约他，他如约而至，这不就是恋人约会的样子吗？或许他现在并不喜欢我，但在不久的将来他肯定会拜倒在我的石榴裙下。你不要高兴得太早，以我的身材长相你会输给我的。我希望你搞清楚，我现在才是他的女朋友，你这算是明目张胆跟我抢男朋友吗？你这样做对得起我吗？我真是后悔当初为什么出去约会要带着你，是我太信任你了，太顾及你的感受了。我承认我们是最好的闺蜜，我也不想和你抢，在长期的接触下我已经爱上了他，我情不自禁地想他，我也是受害者，造成今天的局面全都怪你，如果你不让我们长期接触，我就不会爱上他，你这不能怪我，爱没有对错，你现在可以主动退出，我还把你当成是最好的闺蜜。你真是无耻，你还有没有羞愧心？世界上就没有其他男人了吗？非要抢我男朋友，你难道不知道我们马上就要结婚了吗？还有，你觉得我还敢跟你做闺蜜吗？为了让你死心，我们去问他选谁，如果他选择你，我就如你所愿自动退出，如果他选择我，那就请你远离我们，另外不管结果怎么样，我们都不再是闺蜜了，连朋友都没得做。我问你，你为什么和我这个塑料闺蜜搞在一起？你不知道她是我的闺蜜吗？你太让我失望了。怎么可能，我和她顶多算是朋友关系，我和她接触全都是因为她是你的闺蜜，你可不要误会了。你骗人，你难道一点也不爱我吗？上次我喝醉了给你打电话，你第一时间就赶来了，孤男寡女单独在一起，如果你对我没感觉，你就不怕别人的流言蜚语吗？这真是误会了，对你好我都是看在我老婆的面子，而且跟你单独相处我都是跟她报备过了，她同意我才去的。我到底哪一点不如她？我身材好，比她更漂亮，我不相信你对我没感觉。对不起，在我眼里我老婆才是最美的，我爱她，离不开她。你是一个好女孩，你会找到一个比我更好的男人。为了你，我放弃了我最好的闺蜜，你对我太好了，让我情不自禁地爱上你，你不应该让我产生错觉，我恨你，是你让我犯了这个错误。我对我男朋友还是有信心的，这都是你的一厢情愿罢了。作为曾经的好闺蜜，我建议你不要插足别人的感情，小三是不会有好下场的。不过我也谢谢你，我现在知道我男朋友有多爱我了，托你的福，我们会永远在一起，我们要相爱一辈子，至于你，我们以后就不要再联系了。